陪你守护全家再升级。观众朋友，大家最近非常关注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她过世了96岁。不过大家每次看到她，哎，行动力很好，而且温暖机智、容光焕发的样子，到底她有什么养生秘诀？怎么样活化大脑跟行动力的？我们今天有很多方法会告诉大家。最近大家也注意到，尤其有关这个记忆力的问题，因为呢，确诊的人数不断的升高，前面 BA1、BA2，哎，现在 BA5。马上又要再冲一波高峰了，大家也很怕说会不会影响到脑袋有脑雾的问题。是啊，虽然说 BA5 在全球的疫情已经在趋缓在下降了，不过在西太平洋地区呢，仍然还是相对维持在跟全球相较的高峰。那尤其是在台湾地区，因为经过中秋节的连假之后，这个病毒南北交流啊，所以其实呢，指挥中心都持续观测，甚至就估计说年底前可能会再新增约莫500万的人感染。所以如果加总起来，台湾可能到年底之后呢，确诊的人数可能会超过千万，超过千万，而且这是官方数据哦，还有很多黑数哦。对，这还是官方数据，还有很多隐性感染者自己不清楚或没有通报的，我们不知道有多少。但问题是，除了感染时的症状之外，大家更加关注的是，究竟呢感染之后可能有什么样的潜藏的长新冠？那其中一个大家最在意的就是脑雾这件事情了。那陆续有研究出炉，就看到说，哎，它真的影响可能比我们想象的更长。其中一篇就是那个牛津大学，他们之前刊载在 Lancet 上面，对，针对128万名新冠患者，他们去做了调查，就发现说呢，尤其是在那个小于65岁这一群人还好，因为他们每万人呢大概有差不多640例的脑雾的情况，但如果超过65岁的这一群人，他一旦染疫之后呢，他的脑雾比例是持续上升的，而且呢，在2年之后呢，可能发生失智的风险呢还是比较高的，甚至有其他不只是失智，他认为包括其他相关精神或脑部相关的，像癫痫呐、啊，或一些精神相关的疾病。但是到底是什么造成，没有人还是厘清这个真正的原因。因为之前呢，一篇发表在《JAMA》的期刊也发现，他们这个呢是其实总共是针对，我要没记错是1000多个，那他。分成两组，一组就是已经是染疫的，然后他们观察他一年；另外一组就是跟染疫的人同住的，比如他的配偶，但他没有染疫，然后同样去观测，那就发现呢，等于是他们在同一个家庭环境里面嘛，那就发现说有染疫这一群人跟没有染疫这一群人相较，如果用一年的时间，发现哎，他发生轻度认知障碍跟发生失智症的风险，染疫的这一群人呢明显上升，而且大概是5倍。哇！那到底发生什么事？有些人说，难道是这个新冠病毒会直接影响到我们脑部吗？比如他在这个侵袭啊。那另外一种说法说，有没有可能其实就是说，当他新冠病毒侵袭的时候，身体的免疫的发炎现象，发炎现象可能恶化他脑部本来的情况，我们都不知道，但是都是希望大家能够不要确诊之后可能持续自己一些相关的记忆啊、情绪啊或其他相关的表现。对，我们今天会教大家一些好方法，而且这 BA5 千万不要轻忽了。指挥中心他就预测中秋连假刚过，对不对？哎，这个日子就在下个礼拜哦，9月20号，他们预估会冲到 BA5 的高峰，单日大约5万到6万人，到年底之前再增加500万人感染。那么至于李炳颖，他说呢，国内重症跟死亡率没有上升的迹象。但是他提到的是年底前可能又有 BA6、BA7，所以这个与病毒共存啊，确诊之后脑雾的状况是大家很担心，但是好像也难以避免。陈哲，你遇到的这个患者，他通常怎么描述他的脑雾？我上个礼拜碰到一个蛮有印象，就是30几岁一个年轻人，他是一个 IT 的工程师。他说他为什么会转过来？其实我们现在政府有那个我们讲疫后门诊，对，疫后门诊就是说他出院啊，那个口鼻过了之后，他去胸腔科，胸腔科针对他的症状会转诊到他需要的科。他转过来，他就跟我说，他上班一个礼拜了，可是他觉得他对的他的所有 coding 都非常陌生。他自己设计的，他自己设计的 coding， 他是要重新再打，重新再改。他说会对着电脑开始发昏了，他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开始久了之后开始头晕，开始觉得有点冒冷汗、心悸啊等等那一些。最后什么就休息一个礼拜，再去请假，再回来看门诊。其实哈，刚提到过。口音我们讲的脑雾，对，跟我们讲真的是失智症，当然它也有相关性，可是我觉得需要时间去验证。哦，两个其实有雷同，可是有不一样。雷同的地方在哪里？每个人都告诉我说认知，我记忆力不好啊，
哦，注意力不集中。对，可是他的两个的记忆力不好，其实他如果他细问的话，他是不一样的。是年轻人，我们讲脑雾那一种来讲，其实他的病群大部分是比较会年轻一点点，就像刚刚苏欣姐讲，六十五岁也许这个缺点，可是我看过了三十几岁也是有这种症状，而且脑雾他跟你讲的记忆力不好，其实很多时候他是属于逻辑性的一些东西，是哦，他就是一些技巧上面他可能会忘记，可是时间久了，如果他心情放轻松等等那些，那些东西可以 regain， 他会回来的，跟失智症不一样，失智症。走了就走了，他没有办法真的回来，可逆比较没办法可逆，而且失智症大部分是比较老，是，而且大部分我们知道失智症其实几十年下来，其实我们对他的那个原理、他的病因会比较清楚。嗯哼，至于说脑雾这一部分，其实我们大概目前还是很多的推断，比如说我们的发炎反应，对，等等那一些，甚至于说我们也可以发现是长期追踪下来，但国外的追踪会比较久，嗯。那个口鼻病人有脑雾，他的脑部的容量是不是有比较小一些些？对，等等那一些，其实很多的问题都会有那个产生我们讲认知功能的问题啦。对，好，我们以这张图来看好了。新冠病毒入侵大脑之后呢，葡萄糖代谢功能受损，因此呢造成中枢神经缺氧跟衰弱。刚提到大脑整体，甚至国外说。好像会缩小，缩小 0.2% 到 2% 左右。那么跟大家记忆力最有关的海马回哦，这个海马回旁组织也明显减少。像刘主任，你在临床上，我们今天有两个神经内科的主任哦，都是专家，有没有遇到家人他有失智啊，自己确诊之后呢，有脑雾的状况，很担心，也会跟自己的家人一样进入失智？对，就我有一位这个奶奶，她八十几岁，她的女儿大概六十岁左右，她最近就是也是得到这个新冠之后，开始有出现一些症状，她也非常紧张，例如说她会开始钥匙不知道放哪里，她家里的钥匙不知道放哪里，然后另外一件我觉得她觉得比较严重，就是她出门走在路上，她会突然脑筋一片空白，他不知道要往哪里去，他不知道他等一下的目标是要去买东西，还是要到医院去，还是要到哪里？已经忘了出门的目的，就 对。他会突然走在路上，突然忘记他等一下要左转还是右转？那他要去哪里？然后可是后来过了大概，他大概在那个地方静着大概一分钟不到，他就想起来。可是他开始就担心说，因为我们常在上这个卫教嘛，就是失智症的早期可能会有一些记忆力的减退，然后会偶尔可以想得起来，可是现在就越来越想不起来，越来越严重。他就因为这样，所以他就很担心，他就回来问我说，他是不是要做确诊了？因为他很担心说这个问题会不会就是他早期的失智的表现？那当然，我们做完这个检查之后，证明他是正常的了。什么检查？就是我们会做这个认知的评估，还有全套的评估哈。那包括这个影像啊等等这些，我们判断他不是属于失智症的这个表现。可是这个也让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其实在这个确诊的个案，即使他的这个症状非常轻微，因为他跟我说他这个大概一个礼拜左右，他觉得呼吸道的症状很轻微，可是他开始就出现这些问题。那这些问题，一个很轻微的这个记忆的问题之后，他开始焦虑，焦虑一紧张之后，其实记忆就更大幅的下降。所以我们让他安心之后，其实他的状况就逐渐的改善。所以其实我觉得新冠后的有一个蛮重要的是要让这个病患安心，因为焦虑就是记忆下降的一个很大的因素。好，那我们就来让大家安心一下，你自己跟你的家人到底是不是需要看医生？需要看医生的时候，赶快去找医生。如果还 OK， 也不用自己吓自己嘛。所以这边有一个所谓脑雾指数来测我们脑袋当中够不够清楚清醒。我们的资料来源是先前有出过的一本相关的书籍哦。那这位神经内科的医生有提供一个自我快速检测，你是不是有脑迷雾现象的一个指数。那不过我觉得大家可能可以跟自己以前相比了。那如果你是一直存在这种现象，真的就不用太紧张。比如说我呢，那我有一个找不到经常使用的东西，这是我从小就这样，所以第四个是不是找不到经常使用的东西？对对对，所以大家看一下，第一个你是不是比以前花更多的时间才能完成熟悉的 事？这个真的很有意思。我记得我之前刚好遇到一个外科医生，他讲说他确诊，但他其实没有非常的重症。他休息过后反正回到医院，他说真的很妙，他说以前一天开4到5台刀啊，就是很神速很快速，就是很流畅。那回来之后呢，其实也没有隔多久，对不对？他说真的刚开始的时候他一天呢开2台，有点顿顿的，因为他说就是这
个动作还有这个比如说下刀干嘛好像没有以前那么迅速，他那时候很担心说哇要是不能回复怎么办，这还得了，后来真的慢慢慢慢的就找回原来的感觉。所以其实有时候要看，但是第一个就是花更多时间才能完成手机的事。那我们这个评分方法就是弄你出现的频率，从来没有出现你就打零分，常常出现就是五分，偶尔呢是一分，经常就两分。那另外就是静不下来，无法集中精神，这个我最近就常上，我有点担心。就是我常觉得我以前的常上是，即便环境再嘈杂，我都可以瞬间进入一个人的武林，但是我现在没有办法，我会一直在旁边，所以我打五分。那接下来就别人交代的事情转头就忘，那是不是常常找不到经常使用的东西？那既然是无法精准表达、顺利理解想要说的东西。就是那个有没有我上次跟你讲的那个这个我偶尔也会的，我之前很想讲那个戴安娜王妃，一直想戴安娜王妃到底叫什么名字呢，可是你不去勉强想她的时候她就跑出来戴安娜三个字，好，但是也是会相当的惊恐，明明没有确诊为什么脑雾这么严重。接下来你会变成思绪缓慢，觉得做决定很困难，这也是我最近每次在写稿子呢都很像在煎鱼，以前呢一下就行云流水就写完，现在煎鱼了，煎一天才写一篇，有点糟糕。接下来就是怎么睡都睡不着，老觉得头晕脑重，或者是你有提不起劲，兴致缺缺，觉得很辛苦，最后你觉得连身体都开始不舒服。那如果上述的问题是不是造成你的生活困扰，大家可以评估一下，如果你的总分呢小于五分，表示你的脑部非常健康，如果超过六分到十五分之间，就是有微脑雾现象，可能要想最近是不是太累了。接下来如果超过十五分，你可能明显脑雾，你可能要再跟以前比一比，如果最近真的落差非常的严重，说不定真的可能找一下刘医师他们。到了23分之下，真的不要迟疑的，尤其如果你以前没有这种现象，你最近有，你说不定不是失智，你可能有其他的，比如说焦虑、忧郁或什么，你可能需要别人帮忙你。好，陈主任，大概到了几分，什么样的情况必须要去找你们做检查？其实刚刚苏欣姐讲的，我自己评我大概6分左右。哦，刚刚微脑雾，那你是中了哪几个？其实有些时候就东西会忘记啊，这个我也常常忘。对啊，他常常会觉得，有些事情很累的时候，觉得东西提不起劲，或者可能年纪大了，可能就睡不饱啊，等等等等些，所以我觉得随便斗一斗，我好像都有6分啊，到底多少分？我是觉得它其实它有一个缺点，就是15分以上，觉得比较明显。15分，对，也许你就需要最终的观察，而且我觉得有些时候自己做不见得准。旁边的人帮你观察你是不是有这种状况，对，比较准。就好像失智症，我们啊认知功能障碍，我们有个 AD8 的量表，自己评跟旁边的人评，有时候分数会有差。好，所以可以自己做一次，然后再请你亲爱的家人帮你做一次，做一个比较一下。那郭医师啊，那么我们在训练大脑的过程，避免脑雾退化等等，有什么很简单的可以做？其实失智的早期啊，运动是最好的一个方式，要刺激他。常常我们会失智了之后就觉得很不好意思，跟他互动变少，那这很可惜，要给他做刺激。那我们可以跟他玩一些游戏，把运动这个像游戏一样就可以做很多的刺激。那譬如说我们可以做一些短期记忆的这个练习，譬如说这个拿这个关电视机前面的朋友也可以一起来玩，这个柚子。我讲到柚子的时候就要举右手，右手、okay. 大家好，大家要玩哦。我待会玩到的时候，我讲到柚子的时候就要举右手。啊，我如果讲葡萄柚的时候呢，就要举左手。好不好？好，准备要开始哦，电视机的朋友开始哦。最近啊，中秋节的时候，大家都喜欢吃柚子。对，那葡萄柚，在市面上就比较少卖了。你还把它编成故事嘞？对，好，我现在有提示你拿柚子跟葡萄柚，对不对？那我现在不拿了，这就要考短期的记忆了。好，那你最近吃柚子了没？对，我没有给你提示，但你有记得，你看大家都很好。OK， 那喜不喜欢吃葡萄柚？对，很棒。OK， 用这样的方式可以考。我觉得我神情很呆滞。有，我有感觉到你的呆滞，所以我不能让你只有坐着。来，出来吧，我们要请雷师傅出来。你说还有一种啊，好玩的游戏，在家里头，扫把啦、拖把啦，都可以一起玩了。来，竖起你一根。好，怎么玩啊？来，我们请这个刘医师来喊一二三，左边或右边。我们先从右边开始啊，你喊一二三好。我们就把这个手呢放掉，去抓右边的，或是抓左边的。右就是抓右，对，左就是抓左。所以这个基本上包括了脑力跟行动力、判断力，对不对？同时训练他的判断反应，还有他的这个移形换位、脚步的能力。好，你喊一二三，左。走，生气！你要抓对，你要抓对地方哦。我跟你讲，这样比较困难一点哦。我先提示一下，从简单的开始来。我现在先从右边，好不好？右边一二三，右边了一二三，右边。
对对对对，好，待会输的人就换他发号施令，好吧？好，一二三，左边。嘿，对对对对，好，来换你，你喊。一二三，对面。游戏呢是让大家可以训练一下跟家人呢互动，用这样子的方式，短期记忆还有行动力、判断力等等，彼此互相训练也蛮好的。广告之后来看哦，最近有一些事件，就是老人家去爬山的时候居然走失了、断片了，是后模型那看起还是我们大脑出什么问题？马上回来。有时候看新闻会看到说老人家在山上失踪，然后完全断片，有点失忆的状况，是不是很摸心啊？看起啊，对，其实如果说在民间传闻当中，大家一定常常听到，而且都觉得他们的记忆都很一致。比如说他们突然走着走着莫名其妙，有些人是说看到前面有人，有些人说突然间不知道自己到哪里，然后甚至说在饿着当中还会有人给他食物吃，然后呢他所描述的东西大家都不知道，然后后来旁边人只知道他不见了。那比如说像最近一次是其实一群人，但这个比较不像魔仙那事件，是因为呢他们其实是区公所的员工。对，那总共呢有一些人呢就跟着去什么去溯溪旅游，那结果呢其中有五个人失联，那失联大家就开始找啊找啊找，终于隔天才找到他们。他们就描述当时的现象，原来不是五个人都脑雾了，是其中有一个人负责带头的那个司机，他们说大家就是跟着他走啊，因为总是要跟领队走，不然去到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谁会走呢？他说司机就跟他们讲说再三十分钟，再三十分钟就到了，然后他们就跟他一直走一直走，一个三十分钟，再一个三十分钟，怎么样三十分钟到不了，于是他们就变成失联那一群人了。最后呢他们好险，大家都以为想说完蛋了，是不是发生什么意外，结果被找到都安然无事。但这个事情有时候我想一想，我很怀疑说他司机是不是那个原住民，因为我以前曾经有一次去那个找神木，那领队也跟我说其实只有短短一下子就到了，原来他们定义的短短一下子跟我不一样，他的脚力太好了，他都觉得只有短短一下子。当时这五个人失踪呢，他们觉得领队好像很摸心，那看看因为他们不管问什么都回答同一句话，事情都问什么他都说三十分钟嘛。那另外一个呢，就是一个日本的老先生，他呢其实来自东京的千叶县，当时呢他呢跟着旅行团，他们是去那个九份玩，没想到玩着玩着呢他就落单了，落单就迷路了，哇，开始找，找到他是几天之后，是四天之后，大家想说一个日本人单独在台湾的山林里面四天应该会怎样，他说没有，他当时就迷路了，迷路了就到什么水南洞啊，后来就发现说自己也不知道在哪里，被发现的时候呢是在一个废弃的那个炼铜厂，他还记忆当中有人给他一只吉亚兵，老实说在那鬼地方谁会给他一只吉亚兵，而且给他吉亚兵为什么不把他带走呢？是不是会把他带，你如果都已经这样，我们台湾人其实对外国人是非常友善的，所以我们假设遇到一个迷航的老人家，正常的应该会把他想说你要去哪里，或者我协助你，所以他到底遇到了什么人给他吉亚兵，这个吉亚兵的人到底是摩西那还是谁我们不知道，但他的记忆就是这样。那另外一个也是一样很类似的现象，就是宜兰的一个70多岁的老太太，她也是去参加里民活动，她也是一样玩着玩着就落单了，落单了大家就开始找奇怪，清点人数真的少一名，通常发生这种奇怪大家觉得很奇怪，明明才不见一下子，可是其他人怎么找都找不着他。之前我遇到那种救难队也是，他说他曾经遇过更妙的，一群人去都是救难队，大家走来走去走路，他也没看到他，然后对，就是说还不止他脑雾，连看的人都眼雾了，就是走都有经过那个地方就没看到他。然后呢他后来被寻获他还想说奇怪，他就是没有去过那么地方那个老人家，可他已经偏离他本来迷失的地方很远，就等于他已经翻山越岭被找到，那到底他是怎么走的，他当中吃什么他自己也搞不清楚，所以大家都说他是不是遇到了红衣小女孩。不过我们今天讲这个事，大家不要想说是我点哪听，因为这件事情最主要告诉他说，有些人说这会不会是一种他们叫做什么全面性的暂时的脑失忆的现象，短暂性全面的脑失忆，这是不是他脑部出了状况而不是真正有这些神鬼，不过我老实说我都宁可信其有不可。好，我要问一下陈主任，所以以你们来看的话，脑科学的角度来看到底是怎么回事，大家都觉得老人家好奇怪哦，母亲他看起又看到什么又吃到什么，然后又好厉害可以翻山越岭。对，如果真的有发生这种状况，其实应该还是要把老人家带来做检查。其实不要说去高山，其实我举个例子，我前几个礼拜有一个阿姨，她是什么去吃喜宴，中午的时候没有爬山啊，
吃喜宴，吃到一半他就一直帮人家夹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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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夹到他就很奇怪，他都不吃，一直夹菜，然后回去了，他怎么回到家他不知道，然后回来之后醒过来的时候，人家跟他讲说刚刚发生的事情，他那段时间完全空白，可是他还是可以跟着家里面的人回家哦。对，他就觉得很紧张，他说那我就回来问，我说哎，你到底那时候有没有癫痫呢？有没有什么？他说都不知道，他那段时间几个小时时间完全忘记自己做什么事情。啊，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讲英文就叫 TGA， 啊，中文就很绕口，短暂性全面脑失忆症。意思说你那段时间你做过的所有事情，不管是动作等等那些，完全忘记。是，当然这个我们要跟几个鉴别诊断，比如说脑部有没有也是癫痫的发作。哦，癫痫不见得一定要看他大抽，有些人是我们讲失神性的发作。那另外一种，就比如讲说，我们知道中风其实有分动脉跟静脉，有些话静脉回流不好的时候，也有一个理论说，有没有可能是一个我们讲 TGA， 就是短暂性全面脑失忆，有点像脑中风、小中风那种感觉。类似，可是它是静脉那一部分。这个阿姨其实后来我帮她做的就是我们核磁共振的那个静脉回流的检查，她确实她的静脉回流是比较差。嗯哼，对，静脉回流。当然，这个跟我们讲刚刚讲小中风、脑中风那个就不一样，那个就讲暂时性的脑缺血，那个大部分是24小时之内会恢复，可是人是清醒，他知道自己那段时间哎，可能手有点顿顿麻麻的，哦等等那一些啊，当然这些未来真的变成真正的中风几率确实是很高，所以一定你有发生症状的话，你还是要带到医院里面哦去。找医生，对。好，以这个短暂性全面脑失忆症来看，发病的时候记忆消失，而且是怎么想努力想也想不起来的。然后呢，比较特别是不断的重复同一句话，不断的重复同一个问题，完全没有自觉，几个小时之后就好了。他的逻辑运算技能没有问题，所以包括居然还可以走路啊，还可以干嘛等等的。这就是让大家觉得说，哦，好像多了一些揣测。所以刘主任，你也遇过或者听过类似的状况，像我们刚刚提说。摩西那看起啊，怎么会还看到什么？到底我们大脑有什么状况吗？其实我们在谈这些功能，就是有很多功能其实是跟我们脑部的各个结构有关系。那如同我们刚刚看到，就是他会看到一些小女孩，或是看到一些会走的人影哦，这可能都跟这个我们头后面这个枕叶这一块有关系。那幻觉其实我们可以想象，就是。看到幻觉的人，他是脑部的枕叶区有放电，所以放电，所以是脑看到这个影像，不是眼睛看到。所以对于这个病人来说，他是真实的有看到这个物体。那可是对我们来说，因为他不是透过光学嘛，他是脑在放电，所以两边其实都会强调，就是说他有看到这个洞。他有看到这个东西，然后这个东西真实存在哈。那会面临这样子的状况，其实如果是比较年轻的，我们可能就会考虑前面这个 TGA 这个疾病哦。如果是年纪比较大，然后可能有一点记忆力减退，那他又出现这种幻觉，那我们可能就要担心会不会是失智的早期的表现。如果说出现这种断片，像刚刚那样子的状况，或者看到一些视觉的幻觉这样，脑部要做什么检查？电脑断层吗？我们基本上是会帮他做一个全套的认知评估，再加上脑部的扫描。那这个有时候可能就会像刚刚陈主任提的，就我们可能会看到脑部的一些异常，像之前也有遇到一些是肿瘤，或是脑部的出血。了解。那像这些都会造成一些，只要他没有伤到运动区，有时候症状就会很不明显。那甚至是静脉的出血等等这些，其实可以找到一些脑部的异常，那我们也可以做一些治疗。好，以脑部来看，你看运动区、以语言区、嗅觉区，然后听觉、味觉、语言等等各个部分哦。如果说大家头脑很好的情况，才有办法所有的部分都是非常活络的。而我们一开始就告诉大家，英国女皇她96岁离开人世，不过真的让人觉得非常厉害的是她的脑筋非常的好，到底她的养生吃些什么？雷师傅，据说我们今天是英国皇室女王级的料理吗？ 对，我们今天一样要做一道那个米食料理哦，叫燕麦饭衬小松菜的鲑鱼。那其实很简单啦，就是说我们只是稍微给它改变一下。首先呢，我在锅子里面呢，一般来讲都会放橄榄油，但是我放这是放两种不一样的油。第一个呢，是我们放这个芝麻油的部分，下去呢稍微去给它烧热之后呢，那接下来我们要放的是这个毛豆仁，稍微呢去用油呢稍微去把它炒一下，拌炒一下哈。那接下来呢，用的是南瓜，
啊，这南瓜哦，南瓜丁我稍微给它穿烫过一下而已，嗯，把它放下去，一样去给它做一个拌炒。好，拌炒的动作呢，接下来我要放的是这个是糙米饭，啊，糙米饭呢一样就是稍微就把它煮熟，但是呢我们在煮这个糙米饭来讲的话，一样呢用一比一的水呢，再用电锅煮就 OK 了，那有一点口感哦。要把它放进去。嗯，雷师傅是把它改良了，变成跟台湾大家比较容易取得，然后比较符合我们口味的。是是是。好，我们现在呢，在锅子里面呢，稍微去把它焖煮一下哈，去把它炒一下。炒一下之后呢，那接下来我要把豆浆放进去。一般来讲哈，我们在做英国菜来讲哈，其实呢，在做尤其做炖饭料理，它放的会放鲜奶、奶油或鲜奶油，它会弄，但是我们给它放清爽一点，直接呢。加一点点这个豆浆下去，慢慢给它熬煮，慢慢炖哈。好，那在熬煮在炖的同时呢，我准备要换锅，要准备要煎这个鲑鱼，所以呢，我稍微给它换锅，要换到旁边去，那慢慢去给它熬煮。对，素庆，英国女王她养生的秘诀，如果以料理来看，有什么特点？那哪一些今天雷师傅用对了？主要就是呢，有些人说英国女王的饮食有点像，有点点像是他们说防失智的麦德饮食。那特别是什么？第一个部分呢，其实她饮食非常的均衡，那非相对少淀粉类。那如果有淀粉类，她也比较少精致淀粉类，她可能包括吃一些马铃薯之类的当她的主食。那早餐的时候呢，她习惯喝一个什么？像那种无糖的，他们喜欢喝早餐红茶或者是伯爵茶，然后简单的呢搭配一些像牛奶，有时候像是一些鸡蛋。什么就是吃的是非常那个，他吃最丰盛的一餐其实通常是他的中餐，可即便是中餐，他特色也是他几乎都不会有油炸的东西。虽然我们都有说女王好像有一间自己的麦当劳，偶尔会去，据说有会也会很想吃薯条，但那是极少数的时候，就他的油炸品是吃的非常非常的少。那他中餐是他吃比较多的时候，反而是晚餐呢，他的相对就吃的少，而且他的蛋白质可能就是以这种鱼肉为主，或有一点点鸡肉，那搭配少量的淀粉，而且是没有精致淀粉，然后它会搭配一些莓果类，那这些加起来或者要搭配一些坚果，你就可以发现就算下午茶呢也是很简单的一些三明治，所以简单来讲均衡饮食，然后呢它的量不会过多。第三呢，它把它的正餐比较大的热量放在中餐，晚餐就是简单的蛋白质这样一点点东西，这样的吃法使得它呢，大家可以看到其实一直到年长整个精神都非常好之外，我觉得最厉害的是以九十几岁的高龄，大家可以觉得他每次不论发表演说或干嘛，都觉得他头脑非常的清楚。没错，所以真的，所以我觉得这个麦德饮食很厉害，它有没有防失智？然后女王的饮食料理的概念就是麦德饮食，其实也就是我们今天提到的鱼肉，对，然后以全谷类为主，红肉比较少一点。对对对，好，我现在呢把鲑鱼呢刚刚放下去呢，稍微就给它干煎一下，干煎一下之后呢，我再把橄榄油放进去，然后接下来呢，我把小葱菜呢放下去一起拌炒，然后里面呢加点调味料，调味料呢就是盐巴跟胡椒。就这么简单啊，两种调味料呢，那下去呢，把它慢慢去给它翻炒。那这时候呢，我可以把它关小火了，让鲑鱼的部分呢慢慢去熟成。因为在煎鲑鱼的技巧就是呢，大火下去之后呢，小火让它慢慢的煎炒。哦，好，让它慢慢煎炒，肉质才会嫩哈。然后接下来呢，我们把这个饭的部分呢，稍微燕麦把它放进去哈，把它放进去呢，放进去主要做一个搅拌的一个动作，把它放下去呢，把它拌匀，对，有点像那种燕麦饭那种概念哦。有一点比较软的那种感觉哦，因为其实像我出生的话，伊丽莎白二世大概五十几岁，因为牙口大概也差不多退化了啦，所以我们大概呢就是把它煮软一点哦。OK， 我们现在把它煮软一点呢，煮到像这样的一个程度呢，就 OK。我们把盘子呢拿过来一下。好，另外呢，雷师傅用了红黄椒，抗氧化能力很强的，这些对于大家的这个大脑记忆力都有帮助，所以我们这一道组合起来就完成了。女王级的营养美味，试试这道燕麦饭衬小松菜鲑鱼。燕麦提供高纤维也有饱足感，搭配鲜美鲑鱼与各种新鲜蔬果一起入口，麦德饮食帮你防失智哦。想要像英国女王一样健康老化吗？她还有什么 PEPO？ 另外长者要有六力，这个到底又是什么呢？才可以代表你很健康？马上回来。
亡，伊丽莎白二世离开人世，其实很多人觉得惋惜哦。不过也很佩服她，96岁，头脑非常清楚。她几乎是真的是健康老化的最佳写照跟代表。在离开人世的前两天，还跟新任的英国首相来见面。那么她到底除了我们刚刚提到的饮食，还有哪一些是我们可以做到的？另外一件事情其实大家都可以做到，就是他呢经常会散步。他其实呢，据说他常会跟着他的爱犬，大家知道他也是柯基犬嘛，他会跟着他柯基犬一起散步。那散步的时候也不是那种缓慢的行走，大家可以发现女王除了脑力很好之外，其实他即使最后的身影看起来都非常相对那个年纪算是挺拔的，对，就是不会让人家觉得很巨的扣楼。那呢，所以他在走路的时候，据说他有一个方法叫做皇室步行法。他们说皇室步行法就是他走路的时候是会全脚掌都着地在离地的，所以让他保持自己抬头挺胸的方式，以这样的方式跟他的爱犬散步。其实女王大家知道，她以往其实年轻的时候应该也是非常爱骑马，其实大家知道骑马也是一个非常好的运动。那除了之外呢，我觉得要保持一个成功老化活力到老，很重要是心态问题。你可以发现据说她还蛮幽默的，虽然她可能有时候必须一些外交的情况之下必须比较严谨。有一个传说啦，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有一群女性，有一群外国美国的游客在那个女王的居住的附近啊，其实碰到了女王跟她的侍从。然后呢，他们不知道怎么就问说：“哎，你住这附近，你有看过女王吗？” uh-huh. 那就女王就说：“我是没有，但是她看过。”她就指着她的侍从，她说：“就是、侍从看过，她有看过，我是没有，但是她有看过。啊”听说她在附近买了房，但是是传说啦。但是类似的传说不停的出现，就说比如说她去购物园，所以你长得很像她。她说：“对，很多人讲，就是一种心态，这种幽默的心态。”所以随着你看登基七十年嘛，这种各种随着时事的变迁，一直用一种很开放的心态在迎接新的事物的来临，面对新的事物不断去接受挑战。他们认为这个良好的心态其实也是成功老化跟智力成功可以保持到很老一个很重要的原因。而且他很勇敢很果决，不管在二战或者是面临到任何挑战的时候，他都把握住他应该要扮演的角色。那这个所谓的皇室步行法，归是这步行法是怎么步行？那有什么我们可以这个觉得对我们有帮助的地方？我们在走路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就是我们的 mindfulness， 就是说我们要活在当下，我们的脑筋呢要注意到我们身体肌肉的移动。所以当我们这个皇室步行就像是踢正步一样，踢出去的时候，你看踢出去的这个动作的时候是股四头肌在用力，对不对？而且呢，踢出去的时候，这个屁股实际上是在收缩的，所以这个动作动到我们身体很多的肌肉。踢出去的时候，全脚掌着地，速度要快，速度要快，速度要快。你这样要挺上身要挺，不然整个人动作很奇怪。因为很多长辈都变这样嘛，所以要故意要注意一下，就怎么样抬头挺胸，好像觉得好像头上有一根线拉起来一样，但不是抬头，而是缩下巴抬挺起来。那怎么样能够帮助挺起来呢？事实上，你可以注意一件事情，当你的手如果是这样子很靠近的时候，就容易驼背。你的手稍微张开一点，往后把肩胛骨往后往下拉的时候，当你走路起来的时候，就会很有精神，而且雄赳赳气昂的感觉。对对对，就像在踢正步一样，军队在行进，而且你在走的时候很有目的，不是说这样随随便便乱走，而是很有精神的感觉，就是一个领袖的这种风范。好，所以你看他行动力很强，脑力很棒，然后另外呢，他的这个情绪上心情也是很好的。这个对于大家来讲，尤其长者，有六大关键跟他的健康有关。其实我们可以知道，一个长辈他能够接受挑战，然后他会觉得自己有自信可以自主，其实很重要就是身体的功能要好，脑部的功能要好，而且情绪要稳定嘛。所以其实现在从2009年开始，世界卫生组织就开始在推动这个老人的这个健康整合筛检。那其实里面讲到很重要就是这六大项，包括我们的认知，就是脑部的功能，还有这个行动力，还有他的营养，我们刚刚有很好的这个饮食，那还有这个视力听力，他能够跟人家沟通，还有情绪上要稳定，所以是就是做这个忧郁的筛检。所以透过这六大项，我们如果能够在这个长者在非常轻微的症状，我们讲都还不是疾病的症状哦，它是筛检出非常轻微的症状，我们就做这个介入，还有长辈就是自己去做调试，它就可以避免变成失智症，变成这个失能卧床，营养不良，视力听力都完全的丧失，还有这个情绪很忧郁的状况，它就可以让他一直维持一个比较自理，可以自我照顾，然后他觉得有自信，可以去
面对所有的挑战，那其实都仰赖这六大的功能要能够维持。好，所以认知能力啊，你在的是人事史地物等等，哎，清不清楚，脑筋清不清楚，还有你的行动力强不强。如果脑袋很清楚，但是就是卧床，其实也会退化的非常快。那郭医师，如果说其实在这个测验当中啊，有一个起立坐下的测验哦，为什么要做这个测验哦？这个起立坐下是测验这个脚的肌力的能力强不强哈。那很多的长辈哈，我们叫他在这个起立坐下连续五次，看看能不能在十二秒之内。如果小于十二秒，十二秒之内，如果小于十二秒呢，代表说他这个肌力不够。是，但是你千万不要说他站不起来，你就放弃他呢。你放弃他以后就站不起来，所以你要想尽办法用各种的技巧能够带他站起来。那通常长辈要站起来说，哎，站不起来，站不起来。哦，为什么？因为他屁股坐太后面了。好，让他往前坐一点点哦，因为坐着的时候重心在屁股嘛，站起来的时候重心要到脚，所以我们要把脚再缩回来一点，好，脚往后缩一点，往后缩，张开一点点，哎，然后呢，这个站起来的这个动作啊，用健走杖来帮助他，让他弯腰。很多长辈不敢弯腰，为什么？因为怕往前扑倒。但是有健走杖之后，他可以往前扑倒。然后我们再加上一个这个，我们有一个好绳带哈，有一个袋子拉在后面，好，我们在扶他的时候呢，不是往上抬哦，你往上抬的话，你腰自己会受不了。而是把它往前推来，我们试试看弯腰，嘿，弯腰弯几次，先弯腰弯腰弯腰弯几次，好，让他习惯这个弯腰的感觉。做个预备动作，哎，被动。当他这个重心到脚的时候啊，他就很容易会有一个反射动作，叫做正支持反射，他自然而然就站起来了，哎，哇，就站起来了。OK。所以你要鼓励他，让他能够有站起来成功的机会。是。那坐下去更重要哈，下去的时候屁股要先往后，手往前伸，哎，这样下去啊，连续来十次，哦咻，哎，对，鼓励他。鼓励他，哎，往前推，哎，重心往前推，用这样的方式呢，你就可以发现很多的长辈啊，哎，其实他是可以自己站起来的。我们这个简直在变魔术一样，真的太棒了。所以这个郭医师也教大家在家里头可以简单训练长辈的方法。那刘主任，如果说我们怎么知道长辈这六例情况到底怎么样，我们可以做什么样的检测吗？对，现在其实。大家可以在网络上就可以找到这个国民健康署，它有一个在 LINE 的好友，就如同我现在在这个手机上可以看得到。我们可以去把它做一个，上面有一个注册，注册完之后就可以做这个自评测验。那这个测验里面就会有刚刚我们提到的，像是我们讲的认知，或是讲到就是我们的这个营养啊、行动啊这些问题哈，都会在这个手机上可以让大家去做自评。对，那自我检测之后呢，其实后续还会有一些针对我们这个异常的结果，会有一个评测的记录。那这个评测记录，你就可以知道自己是在这个认知、行动、视力、听力、营养还是忧郁的哪一个部分有问题。那之后就可以参考后面的这个健康资讯，它会相对应的，对，会给你相对应的健康资讯，像。认知不好你可以做哪些事，然后你的营养不就是不足够，你可以看哪些文件。是，那之后如果你了解这些资讯，你还想去找一些相关的单位来更加强你的这个运动啊、营养这些，还有资源地图可以让大家去使用。也就是这里会告诉我们哪里有资源找得到专家来协助就对了。是好，那你刚刚提到说评自评，然后评测记录。假设我们现在因为这是免费的嘛，大家可以让自己家里头的长辈来使用，一次测验就结束，还是说大家需要经过一段时间再测一次？我们是比较建议每半年做一次规律的测验，因为我们前面在讲这些长者量六力，这个六力应该是要在你从健康变得稍微衰弱的这个过程中间就要被发现，而不要等到疾病。所以我们会建议就是规律的做，至少半年做一次。那如果你在这个过程中间你发现开始有一些轻微的减退，我们就要开始去做一些比较积极的介入，让自己不要走入衰弱症，就是等于是在衰弱前期我们就把它阻断。大约几岁的人开始做啊？目前是建议就是其实从50岁以上我们就可以开始做这样子的一个测试了。那尤其是有慢性病的，那如果没有慢性病的，我们建议65岁以上可以开始做这样。好，所以大家可以扫描这两个 QR code 啊，这是卫福部的一个大家可以检测的一个网站，然后还有长者社区资源的整合平台，所以有很多资源大家是可以来运用的。而且现在为了希望大家可以多测，帮家里头老人家建立一些基本的资料，然后在第一时间发现，还有一个好康吗？对，就是到这个今年的这个11月18为止，它有一个这个可以揪好友注册。那如果你做这个自我评估，就会有一些礼券，还有一些电子手环可以来提供大家做抽奖。
好，那如果说我们发现哎长辈有一些状况，你告诉我们在这个健康资讯里头可以找到文章而已，还是可以他会教我们说啊，比方你要活化脑力你可以做哪些事情。它有蛮多的文章那是一部分，另外还有一些就是特别录制的影片，也可以让大家就是使用影片来做一些学习，来了解怎么样可以在营养上面做改善，在认知上面怎么样去促进，还有我们的运动的处方可以怎么样进行是最好的。那所以其实在这个只要加入这个好友，其实这些相关的资讯就可以直接到你的手机里。OK， 加入LINE好友检测之后呢，那如果有哪一些地方开始在退化，他会告诉你一些方法，而且大多都是使用影片。另外在好康就是还可以抽20000元的电子礼券，还有心率手环等等的哦，可以帮自己家里头的长辈来测测看。广告之后来看有3件事情，这是研究出来可以协助你避免退化避免失智是什么呢？马上回来。长者的六力当中包括营养啊、行动力啊、脑力啊等等的，所以有没有可以加强营养的料理呢？我今天做这一道呢是炙烧鲔鱼的梅果冷盘、那么简单一样呢、我今天准备了那种生食级的鲔鱼、那稍微呢把它撒一下盐巴、两面盐巴都给它撒一下，轻撒、轻撒，轻轻的把它撒一下，然后我们今天呢要稍微呢来烤肉一下哦，烤鱼吧，要烤鱼啦，烤鱼啦、要烤鱼一下，一样呢我们今天准备了这种烧烤网把鱼放上去，稍微让它炙烧一下。你还保留一点点中秋的 feel 就对了。让它烤一下，然后烤一下之后，我们知道大概呢，稍微让它炙烧一下之后呢，等一下呢，我们准备呢要跟这些蔬菜盘呢把它拌在一起。而且我们刚刚讲麦德饮食的莓果类很重要哦，所以现在雷师傅有用到蓝莓。蓝莓，对，那有用其他一些蔬菜。那其实呢，我把这个花椰菜的部分呢，已经把它烫熟之后呢，把它冰镇起来，把它放进去。那接下来呢，我要把番茄的部分呢也把它放进去。好，那我们放进去的同时呢，我们边注意一下我们烤鱼的那种部分是烤的怎么样，看一下。好，如果在家里头用煎的啊，有没有什么秘诀？用煎的话，我们是不要用油啦，那就看你的那种锅具要怎么去给它做一个挑选的啦。所以是要锅很热的时候放下去。对对对对，那物理性的不粘锅。对，不然的话用太多油的话，其实就没有那个意义了，其实也不太 OK 哈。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在这一个我们的番茄跟花椰菜部分撒一点盐巴，然后撒一点胡椒，撒一点胡椒，把它撒进去之后呢，那稍微让它在这个调理盆里面呢停留一下，接下来意大利种的香料，把它撒进去，好，都把它撒进去之后呢，充分的去把它做一个拌匀的动作，那有一点味道呢进去，那另外呢，我今天要做了一个红酒的酱汁呢，也是非常非常的简单，而且非常非常厉害我们首先呢是用了这一个橄榄油的部分放在调理盆里面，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放的是红酒。这红酒呢，这红酒就是地中海饮食里面的嘛，对不对？对对对对，把红酒呢加进去，也是对于心脑血管有帮助的。对，那有点油醋那种油醋感哦，把它放进去，搅拌均匀。搅拌均匀之后呢，我接下来呢，先把它淋一点点进去我的这个蔬菜，对，这么简单。就把它放下去，那么简单。那接下来呢，我再把鱼的部分呢，再稍微来看一下。稍微呢有一点这样子呢，有点那种炙烧感出来就 OK 了。你稍微呢，稍微去把它煎的有一点表面呢，有点那种恰恰，那种感觉就 OK。其实我们像雷师傅，他不断的在料理啊，你有没有做其他家事啊？有啦，有吗？拖地、扫地。那这个洗衣服都我自己洗的。好，太好了，你以后比较不会失智。真的吗？因为有一个国际的研究，对不对？对，其实是发表在这个神经学杂志里面，它是一个英国50万人的一个研究，它在2006到2010的时候，他就收集了50万人，然后过了9年之后，他们再去电话去随访，看看说，这几年下来说，他的认知功能呢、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变化？他总结了3件事情，其实我都有做，在座应该很多人都有做。第一个做家事。第二个做运动，21%，对啊，第三个什么就是做朋友，就是要跟人家多一点的来往等等的一些，比如说频繁的做运动或者定期的做运动，可以降低失智症35%。如果真的有做家事的话，降低21%。如果有社交活动，常常跟人家交关的话，可以降低15%的失智症。好，雷师傅，你跟大家交朋友有啦，降低15%，然后常做家事降低21%，对，但是你没有运动。
我有啊，什么运动？骑脚踏车啊，真的、哦？对啊，好，骑脚踏车 OK 吗？可以吗？可以啊，可以啊，要保持333啊，对不对？你该不会只是从捷运站骑 U bike 过来吧？这个其实对啦，再加强一点。可不可以告诉我这个运动强度大概要到多少，对于避免失智有帮助？我想就是根据国健所建议的，一个礼拜最少三次。一次最少30分钟，心跳最少要100以上，这样子才会。而且我跟病人讲说，一定要走运动到有点流汗，有点微喘，那个才有感觉。好。那如果说我们有一些原本家里头的长辈啊，行动力已经不太好了，这个时候我们要怎么帮助他呢？对，像比如说会长他是帕金森氏症，帕金森氏症走路的时候呢，会有一些动灵的现象。我们说哎呦，对吼，不用担心吼，给他一个这个好绳带吼，让他这个绑住，他有个腰带，我们不要去扶他的手，因为你扶他的手啊，他下次没有人扶他，他也不会走路了。所以我们扶他的后面啊，走路，嘿，他走路，提示他脚抬高，这个皇室的走法，对不对？现在看起来走得很顺哎。他有时候好，有时候坏，这个要小心。刚刚我看到校长，他有时候会好像有点停下来，动不了的感觉。对，会停住。对，那这时候我们给他一些提示哈，比如说，他走不动了，我们脚给他一个，他就可以跨步哦。他反而可以跨步哦，是哦，对，他一个视觉的提示，他走不动了，对，走不动了，对不对？给他一个提示，他就跨过去了。像这个有格子有没有？地板上有格子啊，他这个格子他也可以跨的大步。所以不要说因为他好像走路怕跌倒有困难就不带他出去了，是你反而要尽量的用一些安全的方法带他走路。一开始在室内，接着到户外去吗？对对，甚至说在原地做运动也可以。因为这样也可以同时交朋友嘛，对不对？对，那我们很鼓励大家这个能够在社区里面成立健走队，那有健走队3-5好友一起揪团出来走一走，很自在，也不用钱。然后就可以很高兴的早上啊下午啊都可以出来，好，呼吸新鲜空气，晒晒太阳，对大家骨质方面有一些帮助等等的。那么当然在过程当中可能会有一些需要协助的地方，这个时候家人还是要在旁边哦。像刚刚我们的校长呢，有时候就是有点动灵的感觉，家人要在旁边才是比较安全。雷师傅，哇，对，这炙烧尾鱼哦，我把它再炙烧。你夹一片给大家看。来来来，这是几分熟啊？这个都大概是3分熟而已。3分熟。但是你尾鱼呢，一定要挑那种生食，几像生鱼片可以吃的那一种。对对对对，这样子呢，再去把它炙烧一下，再烤网把它炙烧一下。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把这个坚果的部分呢，把它撒上去。撒上去之后呢，那接下来呢是莓果，莓果部分把它放。大量的莓果进去，坚果的话在地中海饮食也有吗？也非常重要。其实麦德饮食的重点呢，刚刚我们的雷师傅都用到了，包括坚果，包括莓果，包括我们希望他每周可以有一定的次数摄取这个丰富的绿色蔬菜。是绿色蔬菜之外，其他颜色的蔬果越丰富的越好加进来一起。然后另外就是高纤，然后我们希望这个盐分要少。然后最后呢，你看蛋白质是以白肉为主，尤其是鱼肉为多。最后它这个红酒降下去，然后就是等于是用不饱和脂肪的橄榄油搭配，所以它整个就把我们的麦德的重点通通呈现在这一盘上面了。哇，而且都是植物的鲜味吧？对对对对，你只加了一点点胡椒跟盐，对，还有意大利综合香料。意大利综合香料，对，就整个呢这样子，感觉呢看起来这样子呢花花绿绿的，这样子一个冷盘椒就 OK 了。花花绿，对对对，真的是花花绿，好漂亮哦。对对对对。然后刚刚前一道。我们不是用了燕麦吗？其实英国皇室也是非常喜欢燕麦的，尤其燕麦呢，在这几年研究对大家的健康也有很多的帮助，包括降血脂、血脂方面等等。所以呢，大家可以用英国女皇的吃法，吃了营养又健康，然后呢，又可以保持大脑的活化喽。我们下次见，拜拜。喜欢健康2.0吗？一定是非常喜欢吧。那么，请大家在健康2.0的 YouTube 上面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我们随时有最新的健康讯息，你就可以接收到喽。